粉丝一直在问我怎么把这一台像这种几十万买来的老款奔驰大 G 升级成我之前发的身后这台紫色的新款1000万级别的巴博斯，升级新款这种大连屏的内饰长这样，再看看现在这个土不拉几的老款外观和现在这套土的掉渣的老款内饰。不过这样一台几十万买来的老款大 G 交到我的手上，分分钟就变成一台新款1000万级别的巴博斯。不要着急啊，等我一下，我把这台车全部拆红升级出来，你一定会惊讶的。老款大 G 的后窗这个位置，不仅这个旁边玻璃有这种厚厚的这个胶条，而且这个位置和新款完全的不一样。新款的这个位置是一个高位的刹车灯，而且没有这种厚厚的胶条。这些还有这台后边这3台，我们都是直接把这个玻璃给换掉，换成这种无胶条的这种玻璃，而且上方这个位置取消了之前那个摄像头。这个刹车灯装上去之后，从屁股后面看上去才更加接近一台新款车。包括这个侧窗的玻璃，升级之前都有一圈这种很厚的胶条，最明显就是这个主驾的玻璃这块做了更换，现在就没有那种厚厚丑丑的胶条了。记得这台车之前长什么样子吗？我放张对比你们来看一下。现在这套1:1的巴博斯前脸升级成新款之后，真的给人一种非常强的视觉震撼。为了让你们直观的感受到最新的大 G 劳改型的科技方案和之前的上一代有什么不同，我专门开了一台上一代的改装方案的车来这里给你们做一个对比。之前的这个翼子板宽度会窄一点而这个新的这套包围翼子板比以前更宽，放在面前就感觉一个车头小，一个车头大。之前的大灯有点小了，是这样子的，现在就不一样了，现在变成这种和原厂1:1的大尺寸大灯了，眼睛更大，就更接近于新款原厂。新的这套包围的前杠这个位置的开角会更大一点，所以从侧面看上去车体的前方更长一点，有种延伸感。不过得益于这台车加装了很多这种干碳件升级的是 G900的方案，所以说看起来其实比这个 G800更加的帅气。然后外观除了一套新款的巴博斯的外观方案之外，还有这套非常帅气的巴博斯碳纤轮毂，和新款一样的高位刹车灯和下面的无边框玻璃而且这个位置还把备胎罩替换成了一个碳纤的冲浪板冲不冲不重要，但是浪是必须得浪的。就是奏乐。大 G 的内饰升级之前，大家都知道长什么样子这个又黑又丑的那样简直是连 B 界80都不如。现在不一样，整车内饰我全部都升级了新款，而且这次大连屏、怀档、空调面板是一样都没有少。内饰还是有很大不同的，虽然说颜色都是一样的，但左边这个是老的一套升级方案，而右边这套是新的升级方案。有什么不同呢？我们再来看一下。上一代这个内饰方案里面一开门就有很多和这个新款大 G 不一样的地方。你看，比如说像这个位置被人喷了很久，这个怀档还有下面的这个盖板的位置和新款不一样，还有这个地方空调操作面板也不一样。而这套最新的内饰方案里面这个位置和新款原厂一样的是一个盖板和之前那个挡把不一样了。挡把去哪儿了呢？到这儿来了，变成了新款的怀档。这一整个区域空调控制区也是和新款一样的了。点火之后，感受这个 V8的咆哮声才是最激动的时刻。踩一脚油门，听一下。最后的话，再给大家测试一下这个新款怀档的稳定性，我们看一看到底效果如何。P 档D 档，空档，倒档，切换也是非常的丝滑挂 D 档，走。就
行驶在路上啊，说实话，看着这个屏幕啊，再加上下面的这个新款的空调面板和怀档，真的已经很难分辨得出来，这是一台老款大 G 了。在行驶的中途啊，把它切换到空档去啊，哎，挂上空档了，踩脚油，哎，车不走。在行驶中途啊，再挂上 D 档，看反应怎么样？哎，马上就来。这 V8 的动力真的是杠杠的呀，兄弟们！再试一下倒车档啊，挂档，哎，倒档出来了 ，P 档驻车。这套老改新的怀档，经过我们大量的验证和路试之后，整体表现也是非常的完美。所以之前还在观望几十万买一台老款大 G 升级成新款的朋友，现在这么完美的版本啊，可以下手了。